这次成都房车展奇鹰房车大获成功，应该是销量全展会第一了。感谢我们车友的大力支持。全新一代4驱全地形房车成都上市。大家好，我是余舟，一名会拍视频的房车检师，累计为728名房车用户提供改装建议和定制服务。今天呢，我们来到了成都，嘿，是不是这个车是不是有点意思啊？来看一下全新一代猛士 MS600的硬身降力房车，硬身顶加软身顶啊！来看一下，我在它面前呢就是一个弟弟啊，它的引擎盖已经到了我的下巴的这个位置，我在它面前，它真的是个小弟弟啊，小弟弟。它采用的和我们这个新 GH 啊，和我们这个福特深顶啊一样的这个叠栏的设计哈，4层叠栏加上了额头深顶的一个设计，这样的话让这款车的空间更加出众了啊。全车了铝合金的箱体，加上了防爆油漆啊，大家看摸一下这个油漆然后呢，4条 AT 的全地形轮胎啊，标配了这个什么定速巡航，标配了红外夜视仪啊，这是个红外夜视仪，标配了360度的全景影像，标配了什么经度、纬度、高海拔仪啊，标配了油箱加热系统。我这款车2个油箱啊，140升的这个超大油箱，双油箱的一个设计离地间隙来到了380，涉水深度来到了850啊，是不是？这真的是一个越野老炮的终极大玩具啊！这些裙边的我们都是按照军车的标准来做的。尾部的话背了2个书包，这个一体的尾箱和这个脱困板啊，然后呢2个大型的拖车钩，大家拖着环。前几期看过我的车友可能发现了，之前呢用这个车呢去拖这个后8轮的自卸车啊，是不是有点意思啊？好，整车尺寸再给大家报告一下，目前这款车改装完毕，整车长度呢是5.99米，宽度呢是2.3米，高度呢降下来了是2.6米啊，升起来了能升高，最高的点能达到了4.3米户外依次安装的是这个3米的遮阳棚，这边呢是高原版的柴油灶，高的这储物舱，这边呢是切菜板啊，电动的踏步我们呢通过这个位置我们可以进行一个伸缩。中门呢采用的是这个方舱级的这个门大家看这个厚度就知道第一个呢它的隔音性好，这个呢保温性好然后呢是一个密码门来看一下是不是好，1踏2踏，我们贴心的再设置了一个副脚踏，为什么呢？有的老年人呢可能一步迈不到那么大，咱们就直接从这儿再上一下。然后呢上面呢还有一个伸缩的温纱因为这下边我们贴的有保护膜，所以说没那么丝滑，把这膜撕了就很丝滑了所以说给大家强调一下，全车的木地板呢就是满铺的这是高品质的游艇木的地板，中间是胶条，也就是说咱们的水咖啡牛奶泼在地上了不会有这个影响这个内饰部分呢采用的是一个米色搭配浅棕色的一个调调，个人也是比较的喜欢。然后呢这边呢还有一个折叠的延长板电磁炉、洗手盆，高位的洗手盆然后这边的微波炉，这些柜子都是软的包覆，大家看这个缝线都是非常的工整118升的双开门的冰箱，冷冻冷藏分区控制。看这个门看这个门非常工整 ，KME 的变频空调，然后呢上面还有吊柜这个吊柜呢跟着我们的顶子一起的升降，然后呢来到了前方的这个额头床，最高的点能达到1.75米，所以说一般的个头呢可以在这个额头床上站起来。之前看我们说小房车的可以坐起来为爱鼓掌，这个车咱可以站起来，是不是有点意思然后呢下边呢我们配的是这个橡胶这乳胶垫乳胶垫。这个桌子可以降下去，铺上通过前面的这个垫子，下边呢可以铺成一个长度1.85米、宽度90公分的一个单人床铺这边呢也是都有吊柜的整个车顶呢配的是几组灯箱这边呢是配的电视机
然后呢，独立的卫生间，配备的是一个赛德福德可旋转的马桶，这边呢是一个方口的洗手盆，里边的话是一个2.5公斤的可以旋转的洗衣机哈。卫生间呢，通过这个浴帘我们进行，它是一个软连接的哈，软连接的浴帘哈，软连接。来看一看，内饰呢，我个人觉得还是非常非常讨喜的哈，比较的符合这个车的一个档次哈。驾驶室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呢，这个车的水电呢，给大家说一下，这个车呢是一个48伏的10度锂电池，最高可以装到15度电啊，充电速度1个小时至少跑起来能充到3度电。这个车有怠速发电啊，怠速发电的一个功能，就是说它可以设定转速啊，设定转速让这个车在怠速的时候呢充更多的电进去哈。然后呢，车顶铺了500瓦的太阳能板，超大的天窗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就是这边的4路监控系统看看这边的话，我们触摸的显示器。车身的长度553最点亮哈。所以说呢，这边的桥道也可以取消。好了，各位亲爱的车友们，关于这一款全新下线的猛士皮卡6.7T 的这个猛士皮卡，就是今天的这个要拍到这里哈，这是一个全新设计、全新下线的一个新款车型。那么对于这款车，大家还有什么想了解的，可以在视频的下方的留言区留言。每晚的6点准时相见，我是宇宙，我们下期再聊，拜拜。